就是要走的时候啊，邱佩玲有跟这个企业主啊，有跟他们讲说，那你们看看可以怎么样子的来帮助赖香伶，怎么样来帮助赖香伶、欸？我觉得这个话术哦、啊，要学起来哎、欸。这个说法很特别，他说他没有直接提到捐款募款事宜哦，只说你们要怎么样帮助香伶委员。对嘛，我就说这个要学起来，这是帮我们上了一课哎、欸。暗语啦，暗语啦，暗语是不是？当然讲哎，赖道沙讲哦，我身边爱道沙冈哎，我身边爱道沙冈，这可以明讲、啊。好了好了，因为我们没选过局嘛。那要我话说，哎、欸、娘，你要给我。多少钱？因为我们有选过跟没选过，不要讲那么赤裸裸啦。我上面还倒沙缸哎。哦哦哦，好好好，所以邱佩你就问那个企业主说，那你有怎么样可以帮忙一下赖香伶？你就讲得蛮明白的嘛，哈。但后来到底有没有捐，不晓得。好，那我要讲到说，为什么这个徐时生今天会出来爆料这件事？他就说，如果好，他讲了一句话，他说如果今天柯文哲的那个 USB 上面如果有他的名字，有徐时生的名字，那他会非常生气。要不要告是另外一回事，但他会很生气。为什么生气？因为他觉得他自己被利用了。因为他会觉得说，柯文哲就是把大家当人头，然后就是帮他自己做政治募款。他应该要开心，表示他是一个卡可以募款。对，因为他没有募到，所以他没有开心。他生气的原因是，应该是他选举的过程花非常多，他非常多的钱。对，而且这不是说那些菜瓜布什么他们要付钱吗？对，当然啦、啊，就是说第一个点是说，因为他们都是选的很辛苦嘛，那都没有拿到钱嘛，那他们甚至有跟党中央哭穷，党中央也都没有 support 他们，后来才赫然发现说，从最近的新闻看起来，就是说，哎，怎么柯文哲的政治现金这么多钱？你拿了这么多，而且甚至还有一些企业，他就是自己都看到说邱佩玲有带他们去拜访这些企业主，那照理说都已经开口了，希望企业主来帮他们，那企业主如果真的有捐的话，就会。既然他们一毛钱都没有拿到，那是不是有可能捐到了这个所谓柯文哲的 USB 的？因为前上个礼拜就有爆料了嘛，哦、就是说明明就也是邱佩玲去帮他的啊。邱佩玲不是找了三个企业主嘛，各捐了30万嘛，合起来是90万嘛。那结果赖香伶本人没有拿到，后来是进了柯文哲的 USB 的内账里面。虽然事后柯文哲有透过中央党部给了赖香伶110万，但是这是无赶快无公平啊！企业主明明就不要给柯文哲。文哲啊，企业主是听到赖香伶要给赖香伶的、啊，那为什么这笔钱拿来了90万？虽然不多，可是还是进了柯文哲的内账，没有给了赖香伶。所以等于说，这个议员他出来，他也很不平啦。他的意思是说，大家选的那么辛苦，结果这个柯文哲这边哈、哦，这个田嘎班挖墨啊，然后结果但是他们都没有拿到钱。第二个，他如果他还有放话说了，如果柯文哲的 USB 上面有他的名字的话，他会非常生气。现在到底有多少的人头跟多少的这个断点呢？我们请教一下小玉姐、哦，因为 刚我们说到。徐时生他为什么会突然在这个时候突然讲出来说我没有收到任何一毛钱？那另外就是今天周刊有爆料说，其实橘子呢为什么他那么重要？他有陪柯文哲去见沈庆金，还注明说雅虎来接，因为他云端行事历曝光了。好，这个雅虎来接，哎、欸，这个代表很多讯息耶。那代表什么呢？他们有私会、公会、私会之外，还有在外面会吗？这个会面方式有很多种哎。而且坦白讲哦，如果说这样子的密会的话，哈，他谁柯文哲谁都不带，就带橘子，当然还有其他人可能。然后钱谁都不给，就只给橘子，还叫橘子转接给李文忠。而且你还记得逃出影院那一次，柯文哲也是带橘子、嗯，就似乎只要跟那个沈庆金有关的都是橘子，只要是密会都是橘子，嗯、对，高虹安密会也是橘子、嗯，所以只要是秘密的，偷是橘子，嗯，哇、哦，那这个真的是，哎、欸，那你是什么呢？哈，代表这个人很会保密了、啊，对，很会保密，嘴巴很紧，而且非常的信任，信任然后他今天为什么会这段出来？是因为呢，这个周刊爆料说那个检方啊就破获了这个所谓的 Google 云端行事历，对，那有查到说呢，至少两次啊，那个等于说橘子算是前行啦哈，有帮他做那个行事历，然后后来不但是说把这个柯文哲先带到这个行事历上面，还注记说是雅虎来接。好，然后他们要先做到这个沈庆金，这个是这个卫生局总部在东兴路上，对对对。然后他们车子呢，先开到这个地下室之后呢，然后雅虎来接。来哪里接？一楼接？地下室接，然后再把他们接上去。搞得这么神秘兮兮。对，哎、欸，可是我觉得好难想象啊，朱雅虎他不是别人，他已经是鼎越公司的董事长了耶。嗯、怎么感觉好像把他当做塞函了呀？叫你去接就去接，是不是？就照理说，这种接待就是一个秘书去接就可以啦、啊。可是竟然要劳动出动到鼎越公司的董事长。然后来接他们，这种见面越少人知道越好。可是我觉得这种见面很奇怪啊，像我们公司不是找这种市长来啊，你一定是在门口上面贴的说欢迎谁谁谁来嘛，他就是不希望很多人知道，所以还要绕
下车道什么样的？为什么是雅虎去接？因为你叫秘书去接，秘书一定会知道嘛，而且秘书搞不好通知保全嘛，对不对？因为老板交代的。那如果是老市长来了，对，那如果是老板自己去接，老板知道要保密啊，我就说通通不要告诉别人啊。所以车要开到地下室，你还门口挂红布条嘞，难怪没有人会捐钱给你。司机去接，可能在大门口下车。对，雅虎去接直接下地下室，坐电梯上去。对，所以朱雅虎的角色是从司机保全。一路到秘书，再到董事长，他哇身兼多职，难怪可以领这么多钱。没有，这太诡异了啦！因为你一个市长，说实在，你去一个大企业拜访，你竟然不是走红地毯，然后不是从大门进去，你竟然要走这种私底下，还要到那个地下室，然后再由董事长亲接把你接上去。所以这个不是，我觉得黄珊珊讲得很好笑了。他说密会跟拜访是两回事啊，这个就是密会了嘛，这就是密会啦、啊。所以为什么要搞得这么见不得人呢？你有什么见不得人，一定要搞这样子的这个密会，我觉得这个是比较诡异的地方。那你说今天哦，还有一个那个徐慈琛啊、哦，他是这个当时代表民众党去选桃园的一个议员呐、啊，他是没有选上了哈、哦。那他今天为什么突然爆料这件事情？其实有点美颂啦。那为什么？因为这个周刊是讲说哈、哦，刚刚有提到，就是说因为那个邱佩玲很喜欢赖香伶，他觉得他很欣赏他，所以他想要帮他 do something 啊 ，do something 的就是说帮他介绍一些企业主啦。所以等于说他有直接帮他介绍了至少两。家还蛮有名，一个是蛋糕，一个金格蛋糕，一个是美琪香皂啦，这个啦哈。那所以当还有就是说，当时赖香伶还有带一些议员，就在邱佩玲的这个带领之下，一同去拜会这个算是大企业的老板这样子。对对对、哦，那你知道吗？就是去拜会这些老板，你不可能就是加送蛋糕或是加送香皂啊，对啊。那就讲得很好嘛，就两个嘛，一个是钞票，一个是选票嘛，就是他就是想要这样。就后来呢，后来这个就是说周刊有讲说，就后来要走的时候啊，邱佩玲有跟这个企业主啊，有跟他讲说，那你们看看可以怎么样子的来帮助赖香伶，怎么样来帮助赖香伶委员呢？我觉得这个话术哦、啊，要学起来、欸，哎，要话术学起来。赖香伶委员呢？李明贤、苏佩又要学起来。请问一下，明贤哥，你需要怎么样的帮助呢？我所有帮助都需要、啊。所有帮助都需要，蛋糕也可以，最好要没关系。我们姐苏佩需要帮助，肥皂100块，也可以啊，也可以啊。上面再帮你贴好名片。对啊。你的什么脸？至少有诚意一点啦，要1000块，200块好了。哎、欸，可是这个说法很特别，他说他没有直接提到捐款募款事宜哦，只说你们要怎么样帮助香伶委员。对嘛？我就说这个要学起来，就是帮我们上了一课哎、欸。暗语啦，暗语是不是？你上去当然讲哎，来倒沙缸啊，我上面还倒沙缸哎，我上面还倒沙缸，这可以明讲吗？好了好了，因为我们没选过局嘛。那用我话说，哎、欸，你要给我多少钱？没有啦，因为我们没有选过跟没选过。不要讲那么赤裸裸啦。哦，啊、我上面还倒沙缸哎。好，所以邱佩玲就问那个企业主说，那你有怎么样可以帮忙一下赖香伶？就讲得蛮明白的嘛，哈。但后来到底有没有捐，不晓得。好，那我要讲到说，为什么这个徐慈琛今天会出来爆料这件事？他就说，如果好，他讲了一句话，他说如果今天柯文哲的那个 USB 上面如果有他的名字，有徐慈琛的名字，那他会非常生气。要不要告是另外一回事，但他会很生气。为什么生气？因为他觉得他自己被利用了。因为他会觉得说柯文哲就是把大家当人头，然后就是帮他自己做政治募款。他应该要开心，表示他是一个咖，可以募款。对，因为他没有募到，所以他没办法开心。他生气的原因是应该是他选举的过程花非常多，他非常多的钱。对，而且不是说那些菜瓜布什么，他们都付钱吗？对，当然啦、啊，就是说第一个点是说，因为他们都是选的很辛苦嘛，那都没有拿到钱嘛，那他们甚至有跟党中央哭穷，党中央也都没有 support 他们，后来才赫然发现说，从最近的新闻看起来，就是说，哎，怎么柯文哲的政治现金这么多钱？你拿了这么多，而且甚至还有一些企业，他就是自己都看到说邱佩玲有带他们去拜访这些企业主，那照理说都已经开口了，希望企业主来帮他们，那企业主如果真的有捐的话，结果。既然他们一毛钱都没有拿到，那是不是有可能捐到了这个所谓柯文哲的 USB 的？因为前上个礼拜就有爆料了嘛，哦、就是说明明就也是邱佩玲去帮他的啊。邱佩玲不是找了3个企业主嘛，各捐了30万嘛，合起来是90万嘛。那结果赖香伶本人没有拿到，后来是进了柯文哲的 USB 的内账里面。虽然事后柯文哲有透过中央党部给了赖香伶110万，但是这是没赶快没公平啊！企业主明明就不要给柯
文哲啊，企业主是听到赖香伶要给赖香伶的啊，那为什么这笔钱拿来了90万虽然不多，可是还是进了柯文哲的内账，没有给了赖香伶，所以等于说这个议员他出来他也很不平啦，他的意思是说大家选的那么辛苦，结果这个柯文哲这边哈，这个田嘎班挖墨啊，结果但是他们都没有拿到钱。第二个，他如果他还有放话说了，如果柯文哲的 USB 上面有他的名字的话，他会非常生气。